我取命，奉大汉天子令，降义兵，行天诛，后敢持兵杖，领我者，必入。此战要让匈奴人明白，大汉才是这片土地的主宰。 为什么说一代战神霍去病是战争史上最大的 bug？ 甚至还有人说霍去病是为了拯救汉朝穿越而来的。那么事实真是如此吗？况且这位开挂般的战神为何在史书上仅有寥寥记载？有这样一位少年，出身十分凄惨，他父亲和平阳侯府的一位女奴魏少儿私通，在得知有了孩子后便脚底抹油跑了。于是他从小没有父亲，仅靠母亲独自抚养长大，以至于在他成长道路上听到最多的话就是没爹的野种。后来魏少儿的妹妹魏子夫被汉武帝看中，就算是姨妈成了当朝皇后，进了宫中后这个生意依旧没有被摆脱掉。看到这里，想必你应该能猜到这位少年是谁了吧？没错，他就是一代战神霍去病。由于霍去病从小勤奋好学，骑马射箭等武艺都样样精通，所以汉武帝对这个遗址十分的宠幸，便让他在宫里当起了侍卫，并还要将孙子兵法倾囊相授时，霍去病却说想成为舅舅那样的大将军。后来在舅舅卫青的训练下，在年仅17岁的时候便追随舅舅卫青奔赴战场，仅靠800骑兵便斩杀对方2000，甚至还俘虏了匈奴的相国和叔父。这件事情被汉武帝知道后立刻被封为冠军侯，从此这个称呼变成了第一名的代名词。当汉武帝奖励他功劳并赐予府邸时，这位少年并不满足于此，当众壮气扬言：“匈奴未灭，何以为家？”西汉初年基本都是匈奴占据着战争的主动权，更是时不时就来大汉的土地上耍一耍。在当时的西汉初年，因为整体国力无法支撑大规模对匈奴的讨伐，倒不说是因为匈奴厉害，而是战争的成本问题。后来经过西汉几代明君的励精图治，让西汉的国力慢慢提升。到了汉武帝时期，西汉对匈奴大规模歼灭性打击才正式拉开了对战匈奴的序幕。有人曾说，霍去病如果没有英年早逝，或许全世界的主语都是中国话。17岁一战封侯，16岁六战六捷，斩杀敌军11万，那么这位逆天一样的战神究竟是怎样的一位存在呢？霍去病作为西汉第一高富帅，姨父是汉武帝，姨妈是魏皇后，舅舅是大将军卫青，在这样优越的家庭背景下，霍去病却十分有志向，年仅17岁便追随舅舅一起出征打仗，率领800骑兵直闯匈奴腹地后歼灭敌军2000多人，从此一战封侯，被众人称为冠军侯。公元前121年，在霍去病19岁时被汉武帝封为骠骑大将军，再次出征攻打河西。当时匈奴人占据河西多年，有许多部落相互守望，可霍去病丝毫不带怕的，6天时间辗转五国，长驱直入，集中兵力，先后灭了匈奴5个部属国后，再悄悄沿胭脂山疾驰1000多公里围剿匈奴主力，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这一战霍去病俘虏斩杀敌军18000余人。同年夏天，汉武帝趁热打铁发动第二次河西战争，这一次霍去病与公孙敖将兵数万，但由于公孙敖迷了路，于是霍去病孤军深入，在不知晓地形的情况下，霍去病直捣黄龙，使匈奴大败，取得重大胜利。这一战让所有匈奴人归顺大汉，收回整个河西走廊，从此汉朝真正的牵制住了匈奴。霍去病的战绩让朝中众人心服口服，并且经过此战，从此再也无人敢因为霍去病的年龄而小瞧他了。为了完全剪除河西的匈奴势力，将河西地区牢牢控制在汉王朝的版图中。到了公元前191年，21岁的霍去病和舅舅卫青共同率兵发动漠北大战，汉军大获全胜，战敌7万余人。当时左贤王战败逃走，霍去病乘胜追至，狼居胥山。在这里，霍去病率大军进行了祭天地的典礼，历史上称之为封狼居胥。封狼居胥这个中国古代所有将帅最高的追求，霍去病年仅21岁便已经做到。霍去病的死因其实是有预谋的，他只活了24年，却活了2000多年。17岁封冠军侯，列阵祁连山，封狼居胥，打通河西走廊，随便一个都是一个将领毕生的追求。可霍去病在21岁时便全都做到了。可就是这样一位英勇无敌的少年，为何只活了24岁便去世呢？在史记中曾记载，
骠骑将军自四年军后三年，元首六年而卒。说起来也奇怪，一代战神的死因，司马迁却只是一笔带过，却是对霍去病死后的葬礼描述的十分详细，从送葬队伍到墓的形状，甚至连谥号的意义都有解释。因此，不少史学家认为霍去病的死并没有那么简单。尽管后来补记了其死因，但是也因为霍光的原因，其实关于霍去病的死，历史上也有很多种说法，其中一个就是被汉武帝所害死。这个说法听起来是骇人听闻，但还真的能举出几点证据来。一是因为霍去病功劳实在太大，甚至比卫青还要大，有点功高震主。在汉武帝时期，卫氏家族的势力可不容小觑。你可能会说，卫青是霍去病的舅舅，他得势，卫家应该高兴。可为什么会有这种说法呢？因为得到汉武帝的重用，霍去病的势力权力渐渐取代了卫青的位置。但是霍去病一心想着打胜仗，不想和卫家为伍，而汉武帝还有意想要架空卫青。当他威胁到卫青地位的时候，那他便是整个卫氏家族的头号敌人。在当时，除了卫氏的势力强大之外，还有李家。到这里需要引出另一个说法，那就是因为卫太子刘据。因为霍去病是太子刘据的外戚，霍去病曾上书请汉武帝的三个儿子为王，他们要是被封为王之后，就会远离长安。看起来是为了册封三位皇子，其实最大的受益者却是整个卫氏家族，因为这就等于是为太子刘据消除潜在的威胁，为太子谋利益。因为李家的李广在战场上自杀，李敢被霍去病当着汉武帝的面所射杀，因此有人猜测霍去病不尊重汉武帝，所以汉武帝心存芥蒂。不过这一点被推翻了，当时汉武帝虽然很惊愕，但是还是为霍去病所隐瞒真相，可见汉武帝还是很喜欢霍去病的。由于朝中接连失去两位大将，紧接着上任的丞相还都是卫太子刘据的心腹，而太子的三个兄弟被分封到其他地方后，朝廷突然传出霍去病去世的消息，得势的御史张汤也因被陷害而自杀，凡是威胁到卫氏家族的朝臣都不得而终，很难不让人产生联想。霍去病暴毙，其受益最大的便是卫氏集团，而卫氏集团背后真正的掌局者则是平阳公主。所以当有人能够威胁到自己的丈夫，也就是卫青的时候，最想除去霍去病的也是他，而他也有这个能力和手段做到这一点。或许是汉武帝刘彻感受到了外戚卫氏的威胁，又或是感受到了两个大司马将军之间的共进退，所以为了稳固军权，不得不将霍去病除掉的地步。这也就说明司马迁为何在史记中只字未提的原因，要么是对霍去病的死因一无所知，要么就是司马迁根本不敢记载霍去病的死因。而后世对霍去病死因最大的猜测是病死，也是因为霍光的奏折。但是一员能骑善射的武将还正值青壮年，为何会莫名其妙的病死呢？历史已然如此，关于霍去病的具体死因可能会成为一个永远的谜团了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或者弹幕中积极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